大家好，我们来看今天的赵孟頫每日一字，这个已，已经的已。好，那已字呢，楷书我们知道、是这里一个、类似一个口，但是这里在这个凸出来是一半哦、要留意。然后这一个符合勾，那我们一定要跟、这个己，自己的己分辨、然后跟是有些我刚学书法可能不知道是辰子丑寅卯辰巳的巳这个地支天干地支里面这三个字是在楷书当然是不一样，但是写到行书草书混为一谈了都可以，像赵孟頫这样写就像一个巳根本不是在写乙好，但是就是混在一起了也没有办法古人就这样子，因为书写的时候可能就长一点短一点，这时候一定是从上下文去分辨。那我们加一点点行书的流畅进来带过来是大概是长这个样子流畅线。好，再来赵孟頫这种写法我们来写他就尾巴没有翘上去，他习惯上这个字蛮常出现的，从里面上去，所以整个这里就一坨了这个他的写法从里面折进去，在折笔的过程的毛笔就会翻腾，就会比较重一点。再来，那如果不要翻的那么重，翻轻一点，而且直接下来也有，我们说这样下来，那不要说写错字这好像在写事一样，反正我们说三个就混在一起了常常混在一起好，再来过来就是我们说这是写成事急了不是，如果写成像事的样子，有时候它翻起来轻一点，翻起来翻高一点，像这样子，我这又像是了，反正都混在一起，或者不要这个不要撇下来直接动作不要挂上去这不要撇下来，也是这样翻起来，然后勾上来或者撇下来，反正它笔画没有太多，但就是在这里这些动作不太一样也可以大家留意一下。